Hello，大家晚上好。今天是CB 的最后一天，明天开始就是我们所谓的 Safe Reopening，所以就为你们唱一首比较轻快的歌曲，刘文正的飞行船，带你们到一个充满希望的地方。有一个地方充满着希望，在我心中激荡。也许在那南方有我的梦想。多少个黄昏，多少个夜晚，找寻这个方向。希望能够有一天来到这地方。希望就好像那神奇的飞行船，无忧无虑，尽情地向前航。希望就好像那轻快的飞行船，自由自在，尽情地翱翔。有一个地方充满着希望，在我心中激荡。也许在那南方有我的梦想。多少个黄昏，多少个夜晚，找寻这个方向。希望能够有一天来到这地方。希望就好像那神奇的飞行船，无忧无虑，尽情地向前航。希望就好像那轻快的飞行船，自由自在，尽情地翱翔。希望就好像那神奇的飞行船，无忧无虑，尽情地向前航。希望就好像那轻快的飞行船，自由自在，尽情地翱翔。